若要細說最美恩典，長路或是歷盡艱辛，靠着神憐憫艱辛，也許經過犯錯你，我會去改過，莫再困惱記進心底，靠赦罪饒恕得基督永麗面。危難裏有你的愛，伴我向前行，長光裏頭共並肩。若害怕世界黑暗，軟弱裏路難行，耶穌關懷添溫暖，道理我銘記心裏，誰是今生應許之主，靠着神憐愛一起走45，盼望能同證主恩典。